我即马袂当叫过东心啦，应该叫众将官。大家早，大家好。因为咱已经国际班毕业吧，结业啦，毋是叫毕业啦，结业。高级班结业，各国诶，迄个程序就是讲，你看即马底下伫上课遐有啊吼，遐是拢高扬州。已经有完成五关的，什么叫五关？就是讲初级班、高级班上课了后，就恁即马高级班上课了后，恁开始爱家己去思考，思考啥？你是不是要真的想要替台湾百姓、替台湾人民服务？是不是替因设想？伊即马发发力啊！虽然无通通捌啦吼，至少比外口的人捌较济。所以你今仔开始思考讲，啊，你若讲好，我决定讲要继续来读这个法律研究法律，啊，我将来也愿意替台湾百姓、替台湾人民设想跟服务的时候，你得当继续入去下一个课程，就是讲来接受我们的法理典照。跟职务典照，职务典照要创啥？就是要让你经后摆我们执政以后，你要做啥物职务？啊，职务有几种？一般来讲，即马是有超五种，你可以挑选。第一就是内阁，内阁有中央的内阁、州的内阁、啊个郡的内阁。以后的台湾民政府是属于三级制。啊，这个中央内阁、州内阁、跟郡的内阁，有哪一些内阁？你们在职前训练的时候，我们就发一张单给你，啊，你去见。中央呢，叫做省，啊，过去跟台湾省那个省，中央的那个内阁的单位叫做什么什么？例如，刚好听叫做文部省。啊、哦，文部省什么省？啊，你这个啊，做州内底呢，叫做厅，叫什么什么厅？啊，底下的郡内底叫做局，叫什么局？什么局？这是我们台湾民政府政府组织的三级制。所以你来受训的时候，你这个职前训练的时候，你就可以挑选啊，挑选以后。可以按照你自己的意思，在中央办公厅的头前有五只的电脑，你自己去取。啊，已经简单，你的身份证号码给打入去，啊，你自己本身的名，啊，你的身份证字号的后面的几个数字打进去，啊，你就用来拣你要选择什么职务。内阁，啊，还有一个叫做议员。在中央的议员叫做中央参议院跟中央的众议院啊，参议员跟众议员啊，那州的话呢叫做州议会，州议会的议员，州议会里面会有一位议长，有三位副议长，其中至少会有一位的女性的同心。郡也是同样啊，郡是按照这个郡每一万人选出一个议员，州的话，州呢大概是五万人选出一位的议员，那中央的参议院是有29名的议员啊，众议院是参议院的三倍，89人。因为87人啊，啊加上两位，一位是议长跟副议长，这是我们的编制。啊，那起码很抱歉的是，你们来的比较慢，所以中央的参议员、众议员拢已经客满了。啊，这个州的议员也满了，起码剩下郡的议员也快要满了。啊，过来就是中央的内阁可以，啊，未完，因为是安那啊未完，大家拢安怎想？
大家拢想讲，啊，不如举手就好。议员嘛举手，啊，手放来安尼尔，啊，就薪水好尔嘞，啊，袂歹嘞。我甲看看，伊怎遐少年啊？我开始要叫遐少年啊，吼，拢爱甲转去内阁。啊，你少年啊，拢去做议员，恁咪拜托诶。迄种贫惰啦，对不对？你讲对不对？啊，应该爱让迄位爱让出来，互恁安尼对不对？对不对？对不对啦？等，自私心态。哦，叫别人都来，你去。当然啦，这些年轻人哈，我是希望他们哈，卖做议员啦。因为做议员哈，足辛苦的，我知影嘛。啊，薪水平济，当然嘛要来做议员，我拢要来做。我想讲，我后摆年纪较大才来做议员啦。啊，即摆较少年的时候，爱替台湾人打拼嘛。所以年纪较大的做议员，啊，年纪较轻的做内阁。啊，那时阵我们的整个的分配都差不多了。好啊，12月3号到12月5号，拢总有两天的时间哦。美国官方派两个美国人来台湾和咱谈判，很不简单呢。所以你也当看哦，为即摆开始，美国对台湾的政策会改变。这个改变就是因为咱台湾民政府去控告美国这个官司生效。啊，咱讨论的结论，咱有一个结论就是啥？我若照这个战争法、占领法来讲，你中华民国在台湾是不合理的。不怪我有当去问咱台湾人的时阵，恁内拢无看到美军。但是恁即马来去上这个课了，恁知影，美国是确确实实是在台湾占领。但你一定感觉真奇怪，你读规部，你有一个代志，你一定很奇怪，就是讲，啊，谁来蒋介石来会当来代替美国来占领？啊，因中间敢有签一个契约？你听有无？什么意思啊？你别感觉读规部，感觉很奇怪。啊，你秘书长你拢讲政治啊？啊，你讲中华民国是代替美国来伫台湾占领，啊，有签物件无？你感觉有签物件下手？您感觉，您感觉啦，感觉对唔对？无要紧，感觉上有诶举手。啊，您感觉无诶举手？我甲各位讲，是这两天，我亲目睭，美国人摕一支遮大支诶文件互我看，蒋介石有签物件。我从开始咧研究这个台湾的地位以后，我就感觉很奇怪。是啊，什么代志？你中华民国拢爱听美国的话。是啊，你阿扁也嘛爱听美国的话。为什么？各个哪去做中华民国的官？那个总统的时阵，你当选总统都爱当美国的贺电。你们不会觉得很奇怪吗？你以前不一定感觉奇怪啦。我讲你嘛无遐敖，遐敖啦。我嘛是无遐敖。以前我是感觉奇怪。迄当阵阿扁当选总统的时阵，连前迄阵人讲一切国，啊去包围总统府，无爱让伊上职，你会记得无？啊，落尾啊，中央选举委员会的主任委员黄石臣去打，伫迄个选举会去打迄个阿扁的当选的迄个宣布的当选迄个文告，你有无？啊！将小拍拍个密密麻麻，啊！电视有传播嘛？啊！玻璃拢弄弄破，你会记得无？您敢知影迄个代志是发生啥物代？您知无？您敢要知影内容？我今日甲您讲，伫迄个时阵啊，阿扁也毋着赢是输输啊，尔对吧？0.0228嘛，0.0028嘛，阿扁啊。阿扁也讲奇怪，那总统的迄个贺电无来，伊去甲夏新讲，夏新就是 AIT 的处长，迄当阵啊，夏新一个查某哇，肥肥啊，夏新阿扁也非常的好，伊去问夏新讲，为什么美国总统贺电不来？因为美国总统贺电没有来，不表示他当选中华民国总统。
夏新改讲一句话，那也不，你的贺电就摆在奥巴马的桌子上啊，你只要中央选举委员会有个公告，啊呢，贺电30分钟之后到你的桌子上，哎，就看你跟黄师长遐去参一下。黄兆祥就去甲打，去甲打，但是国民党这边嘛知影，伊吼国民党甲中甲这个也做国民一边的关系非常好。因想来真好，你敢知影？咱今日即个美国人、国民的美国人对咱台湾人很不好的观念伫倒，因为即个现主席伫国民院做中阶层的遐人的老爸。过去拢大部分拢是伫中华民国、伫中国做传教士，所以伊个子弟拢入去伫国务院，遐国务院对咱台湾也是非常的不友善啊！啥物不友善？你敢知？咱毋是中国人呢，但是因个心目中，咱是日本人呢。咱伫第二次世界大战，咱捌将即个美军啊，差不多甲歼灭呢。尤其在菲律宾，麦克阿瑟迄当时是菲律宾的克拉克空军基地的司令啊。1941年12月8号，迄个时阵啊，透早，雄雄麦克阿瑟看到百几架的零式战斗机，将克拉克空军基地的飞机拢甲消灭，一惊一跳，伊讲。啊！这飞机是为着来，因为过去的飞机要飞遐远哦，无法度啦。所以麦克阿瑟伊个副官甲讲，这飞机拢是为台湾来。伊讲啊，台湾来哪有可能飞遐远？台湾的高雄空军基地，百几架的零式战斗，零式战斗您捌听过无？日本以前的零式战斗机吼，迄个也做影片足薄的，啊足轻的。啊，地足侪油诶，但是呢，自我防卫无法度。你若空战的时阵，甲拍啦，迄岩片拍落去吼，都残过啊。所以日本落尾啊，迄个空军死足侪就是安尼啊。但是伊的速度真紧，啊真溜俩，啊将克拉克空军基地的所有的飞机拢啊炸塌了。所以麦克阿瑟啊，回头到尾拢足切咱台湾人，但就介就。对真好啊！甲创一个麦克阿瑟空，迄个高速公路啊，你记无？即马台北市也有啊。咱若之前的纯粹麦克阿瑟高速公路要甲盖啥？杜勒斯高速公路。杜勒斯在啥？写迄个旧金山和平条约。旧金山和平条约足好写呢。我无甲伊骗，真正就这边两个美国来跟我谈判的时候，我甲讲哦，我足甲俄罗斯杜勒斯的。我讲你去读杜勒斯的迄个也做。旧金山和平条约啦，有真侪代志，拢搞不清楚呢。我杜勒斯写这个杜勒斯签的旧金山和平条约，啊，这个杜勒斯写这旧金山和平条约，旧金山和平条约的一个条约是叫啥？马关条约，是咯，哎，迄个叫做下关条约。马关条约啥物人写？你知无？杜勒斯写。你讲奇怪，迄个人奈活遐久？唔是啦，一个叫阿公啦，一个叫孙啊。因个家族对这个和平条约足高死个。和平条约不是随便写的。这边两个美国来，我甲上课，我用英语甲上课，伊拢惊一条呢。我讲恁根本就看无英语。迄个第二条 ，renounce all right, title and claim， 迄无加 S， 恁知无？伊即马向向看讲，嘿，啊有影呢？讲这什么意思？他们不知道啊。我有研究啊。有的和平条约迄个 S 有加嘞，有的无加，意义无同款。所以两天来遮听我讲课完了，因等于美国一定甲美国的有关的单位会去讨论啦。所以我很有把握，我讲哦。我台湾民政府绝对有把握，我一定接到政权啦。你无行，我袂煞你啦。不管你要哪政治要安怎甲变，你无都变着我，因为我这是法律啦。因用点点哈恁啦，法律啦。
我们讲的是法理啦。国光在等来，美国亲切咱台湾人，但是因为中国人伫咱台湾的教育，甲咱洗脑。伊要洗脑，真正是有计划，从头到尾甲你讲，你是中国人，你就回去啊！你就叫是讲真的回到祖国咧。恁也不相信，马街病院有一个医生叫林玛丽，有七车啊。林玛丽今年一月初一要来，要来咱台湾民众。一月一号我们有圆游会、甲宣誓大会，恁应该会赴啦。恁国贵吼，赶快去参加迄个啊做职前训练。这礼拜刷了，这个礼拜诶，十三号、十四号，是迄个啊，做因为今天晚上开始连续八天哦，就是侨生啊，台侨为美国、为日本倒转来，连续八天七暝诶，迄个法理训练，啊，最后的两天就是职前训练，啊，恁即摆已经无职前训练啦，所以恁就爱，恁啊爱把握那个时间呐，所以。后礼拜一拜六个礼拜，你们可以来之前训练。啊，那个五关那个布料，布料马上去先选一部，选一部了，一月一号你怎样来选色就职。所以当然啦吼，你也算好运啦。你过去有人等足久个啊，你去问看卖就知。我等有够久，哎安那。照道理是拜五暗啦。啊！但是我是感觉吼，你嘛足辛苦，啊！都拜六透早来就好啊啦，下午第一阵来上课就好啦。无啦，免啦，免七点啦，因为遐桥啊吼，拢较平淡啦，八点才开始上课。啊！你说一礼拜七点半上课，因袂笑去，我嘛歹相信。所以吼，遐桥生吼，从八点开始啦，所以恁八点来就好啊啦。啊啦，八点来都可以，下午第一节课就好啊。但哎，今日无去报名，无迄、那個、名无入去电脑里，无遵守。讲一半，因为中国人来伫台湾，是将咱台湾人的头脑甲咱洗，都毋是即个洗意思，毋是甲你剥开来洗，就用迄个很多的教育。我还记得我细汉囡仔时阵哦，迄课本啊，较好诶，条龙写写，我是台湾人。也是中国人，做个堂堂正正的中国人。中国人从来没有堂堂正正，我跟你讲。但是咱从细汉愈高读册，哄骗愈厉害。细汉开始所读的课本拢记，你绝对讲唔来记。你拢见书，哪有讲光复节？足简单嘞。您即马上课，今日是最后一天诶，高级班的最后一天了，你应该足清楚的呀。台湾第二次世界大战打败，对不对？真正打败嘛？人甲你轰炸，对不对？对。什么人甲你轰炸？美国轰炸，美国轰炸甲中国轰炸是同款的意思啊。所以中国人照道理来讲是咱的敌人呢，是我们的敌人呢。咱底下去做兵。1946年1月12号，这是一个耻辱，你也永远会记得。迄一天，咱的日本的国籍，中华民国，雄雄拢改变做啥？中华民国国籍。美国、英国拢抗议三摆。我感觉真奇怪，我来美国讲，你当时，你中华民国将台湾人的国籍变做。由日本国籍变做中华民国国籍，你哪拢点点？啊，当时变的时阵，中华民国蒋介石敢无解释？有，有解释。蒋介石迄当阵派人去东京，迄当阵麦克阿瑟伫东京占领东京，占领日本。伊个解释理由是啥？我们为了统治方便。管理方便啊，自迄当阵去学强，去学强，强强将咱的国籍甲变做中华民国国籍，啊，一直啊甲今日，所以甲今日为止，
我不拿中华民国的护照，当然以前我有提来嘿，但是我自从知影这以后，我就没有拿中华民国护照，所以我不出国。我甲迄两个美国讲，我你当然爱讲，我是去予恁关伫台湾内底，我这个关伫台湾内底是关了较宽啦，整个台湾就是我的监狱啊。啊，无以前我一刚刚嘛要出国。已经无出国十几年了，因为我都无护照。那边美国要叫我去谈判的时候，我甲讲我没有护照。伊讲哪有可能？啊，你哪会无护照？你爱签啊？我你们中国人，你怎么叫我去申请？所以咱即马身份证，你敢知影咱的身份证即马全世界拢会上用？你若唔相信，恁凊彩，我看恁上课老师拢会甲恁讲啦。不管你去对一个国，摕咱一张身份证，台湾证、民政委迄个身份证，世界通用、美国通用、日本通用，全世界迄张拢是通用的。甚至迄张会当当作你的 passport， 是证，敢若无按都讲用迄张入去海关安尼尔，啊，那其他拢会使的。拄啊开始咱印的时阵，互笑干呢。三年前咱印的时阵，吼，人甲咱骂讲咱诈骗集团。啊！即马诈骗集团那个告，不是伫台湾告的啦，我无遐戆啦。你台湾是中华民国法律，我甲告啊，上济赔你十万、二十万啦。哦，你敢骂诈骗集团，伊就甲你判一个十万、二十万，护律师费都无够。医生，我头脑袂歹呢，我去甲对甲告你敢知？日本赔较济啦，上少爱赔三亿呢，日票呢？啊，无彩即马日票较。拔落啊咧，不嘛，我去买足多，三亿嘛袂少，对不对？十一月开庭，对方讲咱诈骗集团是台独联盟的日本的负责人，啊，其实台湾人讲的，姚嘉文迄上酷，啊，即嘛，迄日本人吼，伪善伪水啦，讲伊是日本的台独的负责人啊啥。啊！法官讲，人伫甲你告你，讲嘛讲是中国人，啊！你是诈骗集团，你们针对这问题来回答。回去，12月14号再来。你再不回答的话呢，我就当场宣判你输。你弄点点，是因为赔钱无要分你哦。所以呢。有真侪代志，咱台湾民政府是确确实拢照法律一步一步走。我们一律以法为基础。我绝对无叫你革命，叫你革命你蛮贪去。有人甲你讲冲啊，好无？台独个奈无？冲啊，来示威啊！莫去跟人行街头的野手，拢无人去行过街头，我歹势，拢无，你毋捌去，莫跟人迄两个啦，我昨日歹势啦，恁遮拢无爱台湾啦，奈无爱台湾，我都去行几啊摆啊，都无，那么戆戆，哦，恁比我较巧就对啦。拢去行街头，行飞。我甲你讲哦，你互你街头一直行，行到两双脚拢断去都无效啦。行到去互车弄死，嘛无人插你啦。民警拢无插你啊，弄敢若去互弄嘞。我讲唔免。过去民警拢常常讲，咱台湾人无够合作，所以伊拢输对唔对？后来即摆真合作啊，拢总赢，伊拢赢对唔对？我问你有效无？啊若无，啊咱是你选什么意思啦？你是算啥？咱都搁你算啥？就大家头脑拢未清楚啊！李登辉过去，甲蔡英文讲，叫伊爱去讲台湾，就是中华民国，中华民国是台湾。中华民国唔是外来政权，是台湾政府。即马改啊！两三礼拜前，伫嘉义的中山大厦讲，即政治人物唔通讲台湾是中华民国，中华民国是台湾。过去你敢教讲安尼讲，啊，即马敢讲唔通安尼讲，啊，到底哪一个是对？本来台湾都唔是中华民国，中华民国都唔是台湾嘛。
所以讲到怎个国务院这中介站呢，对咱台湾是非常的歹，是非常歹，是因为这就是世界大战，甲恁拍拍密密麻麻，甲恁建甲因实在是无法度的，就是因了。所以伊对咱台湾人是恨之入骨。美国真夭寿呢，将台湾人当作中华民国的人去甲选总统，去甲买武器，这种不对的。咱去防占领，啊，咱去甲买武器，你敢捌看了伊拉克去用美国占领了后，伊拉克去买美国武器，伊拉克的人做美国的兵，无呢？所以全世界上戆的是台湾。啊！但是世界上已经甲你台湾人讲啊 ，Chinese Taipei 是你中华民国的名，这叫什么名 ？Chinese Taipei 什么意思？中国台北，中国台北家手，啊，中华台北家手，你拢唔对啦。Chinese Taipei 是啥？中国流亡政府在台北啦，叫做 Chinese Exile Government in Taipei 啦。全世界拢甲你讲了，甲你讲中华民国的名是安尼，啊！你台湾人戆戆戆，世界比赛讲签入台北赢好，足欢喜的。你欢喜啥？你无赢呢？有一届吼，安尼上嘛是高级班呢，拄啊迄边拄啊好，中华台北伫甲日本拍野球，日本人。甲上尾迄局、迄那最后一局的时阵哦，讲一个好闷人。咱咧伫边啊咧看，咱这迄个东西嘛，大家看着讲，啊，我伫边啊，我小戴小戴，你伫阿啥？咱赢呢？你讲哪有？中华台北是代表中华民国呢，啊，咱是日本人呢，啊，咱无赢吗？啊，大家哇，这个拍手！恁，你们收拍手啦！恁店里外口，恁店嘛拄着这款经营，安听有无？过来，现在是中华民国台湾来讲，参加世界贸易组织，用什么名？对吧？用 WTO 什么名？世界贸易组织用什么名？独立关税领域丢啊，什么叫独立关税领域？专台湾，包括李登辉都不知道。李登辉甲我讲，林先生，来来来，什么叫独立关税领域？伊甲我问啦。我甲李登辉讲，啊，这独立关税领域，你唔是叫迄个蔡英文去签的吗？伊讲是，啊，伊嘛唔知影，啊，就美国人甲伊讲，就用这个名，我甲你帮忙，互你参加。你看咱台湾看偌可怜，拢做青面牛啦，听做啊实做，乌白做，干那要趁钱，趁钱趁钱拢去交税金，啊税金愈交愈济。独立关税领域这个名是为对来，关税领域这是美国甲墨西哥战争。美国去占领着墨西哥的一个港口，港口的生理人讲：“哎、欸、啊，我这个税金是要交谁？要交予占领这的美国，还是要交予原来这个墨西哥的这个叫做民政府？占领以后的所在，拢要设立民政府了。啊，全过去美国范围，美国范围判决，迄头一摆用这个名词叫做关税领域，所以咱就知影。”被占领地区的名字叫做关税领域。台湾澎湖两个是属咱甲日本分开，这叫做分离关税领域。但是金门马祖是以中华民国甲中国一叛逃的两地所在，也叫做独立关税领域。所以金门马祖台湾偏哦四地加起来叫做。独立关税领域是安尼来的啦，安尼知无？你看咱台湾人，近年久以来，几啊十年来，拢生活在迷迷糊糊之中啊。我若无甲你讲，你嘛唔知啊。我若无甲你讲，中华民国是李王政府，你嘛唔知啊。
啊，无像以前人讲流氓政府，哦，边仔人佫嘴个嘴乌文吐，佫甲你骂，对不对？所以咱从这个范例，我无叫恁提枪乎你，提刀乎你，讲来冲哦，来革命哦，你唔能做迄个戆人。咱台湾民政府是要做啥？革命先行者，先行的人啦。啊，先行的人就是以这个中华民国，因叫做老欧啦。老欧拢是享受，你敢知啊？老欧啊，当时保护过台湾。你想，伊捌保护台湾无？伊是去予日本人拍，甲共产党拍，甲密密麻麻，一直走来到台湾呢。安尼即摆变作因的传承，变作我们保护台湾，让台湾人民过着安居乐业的日子，有无？屁啦！真正保护台湾的是啥物人？是美国军事政府占领台湾，美国在保护你啦。美国派第七舰队伫台湾海峡巡防啦。那老欧有给你帮忙，照比飞比照比飞较紧，根本都伊都无给你保护。我问你，无给你保护，但伊即马伫领什么老哎什么金啊？老年年金是台湾人啦，3000块啦，人伊拢领10000块的啦。啊，人因去住迄个病院拢免钱的啦，对不对？伊有啥物资格？咱即马在座啊，我感觉恁算上好运的啦，恁是四天的内底啦，迄人啦。所以恁叫做革命先行者。后摆总有一天恁不相信，我们执政以后，人会开始对恁反弹。你喜欢哪领遮济？啊，你喜欢哪有比阮较好的享受？你迄阵你来甲讲，我是革命先行者，你听有无？活得越久，领得越多，所以你就开始好好运动。革命先行者，我是你拍算讲老年年金啊，一般人领800块美金，按了咱革命先行者领1200块美金，安尼好唔？过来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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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你拢唔知客气呢吼？好，好，这么大声。不过我们是既定称，但是恁好运，啊好运嘛无多，因为天注定叫你来的嘛。啊，我相信恁拄啊要来的时阵吼，边爱旁边旁边的人吼，嘛一直跟你讲唔通去啦，迄诈骗集团，对不对？啊，我请问你，头拄我听了班长讲，恁来只交钱，唔是交乎我民政府呢？人是这个农场用所在乎你困，虽然你无不一定满意啦。无碰床啦吼，啊无空调啦吼，有啦，那寒天哎热天有迄个空调啦，当然不是享受嘛。咱你当然改讲，你敢装潢，互阮有迄教室，让好好来上课，俺就足，俺足欢喜啊，敢毋是？要知道感谢呢，伊为着做咱去犯伊失败，判刑失败。想叫你做迄个台湾国？阿姨，我讲哦，不是台湾国啦，叫做台湾民政府啦。你若卖做伊哦，你拢无代志啦。你看这几年就总卖唔卖找你的麻烦。但是我跟你讲，那个现在转播暂停。我跟你头讲，